日本女子组合为比寿麝香葡萄昨晚在九展举行演唱会，在正式开场之前，有一位打扮成樱桃小丸子的工作人员和观众搞气氛。到正式开场，为比寿麝香葡萄23位成员戴上面罩跳舞。跳舞之后，众成员除低面罩唱歌。在他们唱歌的时候，刚才那位小丸子都有走出来跳舞。成员之一的吉泽明步向粉丝送上飞吻，其他成员亦都以广东话去多谢粉丝的捧场。集合。